当无症状感染者喷出约10万个口鼻飞沫，较重的蓝绿色飞沫约1分钟会落下，但是比较轻的红色微飞沫还留在空中。这时，单看微飞沫停留在空中的时间，マイクロ飛沫は空気のよどんだ密閉空間で漂い続ける可能性が明らかになりました。因此，最怕的是病毒以微飞沫形式持续飘在密闭空间，但这时要赶走病毒方法并不难，重点就是通风。研究团队以广州疾病防控中心一份餐厅群聚的案例来分析，事发餐厅内3个家庭相继被传染。疫调本来还以为是当时没有病症的 A 男经过服务生等接触传染散播病毒，但没想到是密闭空间的微飞沫加上空调酿成大祸。密閉したところだと、空気がそのままよどんじゃうわけですね。感染対策としては、そこの空気がよどまないようにして。入れ替えをするっていうことは相当リスクを下げるんじゃないかというふうに考えられます。当时餐厅没窗，通风扇也没开，只剩不断内循环的空调，被感染者的座位区几乎吻合空调流向。因此，减少无症状感染者传播风险，空气不只要循环，还要对外流通。NHK 记者搬出烟雾制造器，要让你亲眼看见不同的通风条件对传染率影响有多大。工作人员将烟雾喷满6.6平大的密闭空间，假设其中含有无症状感染者的微飞沫，雷射光一照，烟雾无所遁形。这时若打开一个换气口通风，绿色气流开始从门口狂泻，意味着带有病毒的空气可以随之散出。团队为对照换气效率，同时实验打开2个对外通风口，没想到效果惊人。換気にかかった時間は画面右の2箇所換気が7分だったのに対し、左の1箇所換気では45分もかかりました。但置身病毒1秒都算多，7分钟的换气效率还能再高吗？換気の効率を上げるための秘密兵器はこちらです。扇風機です。教授亲自传授秘诀：当团队打开一个换气口，再加上一台电风扇往外吹，空间内的空气全部换除的时间便从45分钟降到21分钟。導き出されたのは密閉、密集、密接、いわゆる3密と呼ばれる環境のリスクの高さです。3密加剧无症状感染者的传播力，除了注意空气流通外，日常生活习惯也绝对会遇上看不见的病毒。工作团队模拟一处用餐情境，在假定的无症状感染者手上挤上荧光剂，追踪病毒传播途径，接着众人自由行动半小时。待大家取餐用餐过后，灯暗了，答案揭晓。众人惊呼一片，无症状感染者手上的荧光剂沾得到处都是，包含对面用餐者的手，还有隔壁友人的餐巾。连远在斜后方不同桌的人手上也有荧光剂，9个人18只手无一逃过，3人脸上也都有痕迹。原来光是一个锅盖就有12人次碰触，包含取餐的夹子、水壶把手也通通成为接触感染的途径。实验团队同时将荧光剂试验法落实在办公室。假设同仁间出现一位无症状感染者，即便他戴起口罩，短时间内曾脱下来喘口气，但正常的工作情况下，他使用过印表机、话筒、门把。1个小时后，灯一关，左前方的同事双手被感染，左后方的同事也一样，因为文件、冰箱和印表机通通都是高频接触的环境表面。而电梯和灯光的按钮等，当然也是。